特斯拉 Model S 电机一响，拔掉电机转子，来转一下转子，听一下，就是下面乌拉乌拉响。把这个有异响的轴承拔掉，这2个轴承都得换掉。这个冷却水管是插到转子里边，水封是套在这个轴上密封冷却液的，是因为水封坏了造成的电机漏液，需要更换一个新水封。转子装回去，安装好电机端盖，最后再把电驱动恢复。